箱根自由行交通攻略和一日游行程示范，一次全部告诉你。箱根是东京近郊的热门景点，不论是温泉、自然景观、美术馆等等，绝对是身心放松的首选。你可以在 Klook 上面购买最经典的箱根周游券，或一次玩2个区域的箱根镰仓、富士箱根周游券，不论哪个都可以把箱根玩透透。以东京出发为例，用周游券就可以搭乘小田急线，从新宿到箱根汤本。这边建议加购小田急浪漫特快车票，会更省时间。详情看我上集介绍哦。到达箱根汤本后，就可以无限次搭乘8种交通工具，在主要观光区移动。第一次来箱根，建议游玩以箱根汤本、强罗、桃园台和原箱根构成的环状区域。前一天先抵达箱根汤本，用1整天的时间把箱根逛一圈，隔天再离开。住宿方面，虽然强罗和泸之湖都很热门，但除非是超过1天以上的深度旅游，不然杨安还是建议交通最方便的箱根汤本。像我们这次住的 Rohan， 虽然不是温泉饭店，但也非常舒适。逆时针走是比较多人游玩的路线，但为了在人少的时候到箱根神社的水上鸟居拍照，我们走的是顺时针路线。一早搭第1班的登山巴士，直接前往原箱根港，先冲完水上鸟居和箱根神社后，直接搭海贼船游泸之湖，接着转搭空中缆车上大永谷，再换登山缆车到强罗，来一顿美味的豆腐猪排饭，然后一边消化一边在雕刻之森欣赏美术作品。这边还有毕卡索的馆藏啊！最后一段是强罗往箱根汤本的登山电车，回到旅馆。这个行程可以玩到8层的箱根景点，而且也可以体验各种不同的交通工具。心动了吗？正片开始前不要忘记订阅、按赞、热推杨安的频道。我们出发喽 ，Go Go！